复活节去边度玩？一齐嚟齐齐蒲啦！齐齐蒲蒲语国家及澳门产品特色市集日前于康公庙前地正式开幕啦！呢个系澳门贸易投资促进局首次走进社区举办蒲语国家产品推广展销活动，旨在加深市民同游客对蒲语国家文化嘅了解，带旺社区消费，促进地区贸易，推广交流。开幕仪式上，受邀出席嘅嘉宾有澳门经济财政司司长梁伟德、中联办经济部副部长兼贸易处负责人陈星、澳门贸促局主席张祖荣等。张祖荣致辞时表示，贸促局今年仲计划将会喺澳门多个社区同酒店举办多场葡语国家展销活动。今年咧，贸促局咧系计划喺唔同嘅社区、大型嘅酒店同埋商场咧举办多场嘅葡语国家嘅产品同埋推广嘅展销活动。同時咧，合石嘅葡語國家嘅食品展示中心咧嘅功能咧，將進一步咁咧延展至推廣葡語國家嘅營商環境同埋社會文化嘅，並邀請咧就本地嘅高校啦、中學啦、商協會等到場參觀，深化社會對葡語國家嘅了解。我哋將持續咧同各商協會、企業代表咧係保持緊密嘅對接嘅，提供咧更加到位、更全面的支援的服務，攜手用好澳門作為中部平台的優勢，把握葡語國家的商機。為期6日的齊齊蒲市集設有大約20個展位，展銷各式葡語國家及澳門本土的特色產品。不過大家就要留意了，每日的開放時間都有些不同，例如從3月27號到29號就是下午3點到夜晚9點，而3月30號到4月1號呢就是中午12點就開放啦。嚟齊齊蒲唔單止可以任意試食各類葡式特色美食，而且仲可以參加新奇有趣嘅工作坊，製作屬於你嘅小禮品。當然啦，熱情歡樂嘅葡式歌舞表演更加係唔會少。另外，現場仲會派發附近商户嘅優惠券，千祈唔好錯過啦。今日，中央人民政府駐澳門特別行政區聯絡辦公室召開全國兩會精神傳達會。全国政协副主席何厚华、澳门特别行政区行政长官崔世安、中联办主任郑晓松以及澳门特区主要官员、澳区全国人大代表、政协委员等约400人参加会议。澳区全国人大代表团团长、全国人大常委、特区立法会主席贺一诚、全国政协常委廖泽云分别传达人大政协会议精神。五年来，国内生产总值由540,000亿增长到827,000亿，對世界經濟增長貢獻率超過了30%，貧困人口減少了6800萬人，居民收入年均增長了7.4%。澳門特別行政區和廣大市民有義務、有責任配合國家貫徹落實好這一發展戰略。澳門各界要抓住這次難得的機會，高瞻遠矚，解放思想，齊心協力支持特區政府依法施政，全面加強行政立法、人才引入、制度創新等各方面工作的效率。郑晓松着重围绕学习贯彻全国两会精神和中央领导在全国两会上对港澳工作方针政策的一系列重要指示精神和工作部署发言。我们有足够的自信和底气，我们要把爱国爱澳理直气壮地讲出来、做起来，只有这样才能推动形成以爱国爱澳为荣的为傲的社会风尚。崔时安在发言中表示，澳门即将迎来回归20周年，要以求真务实的精神谋划开展新的征程。我们要进一步聚焦善治，继续全面准确贯彻一国两制、澳人治澳、高度自治的方针，严格依照宪法和澳门基本法办事，不斷提升依法治理的能力和水平，在推進善治良政的過程中，切實把維護中央全面管治權和保障特區高度自治權有機地結合起來。何厚华在總結兩會精神和國家發展後，對澳門融入國家發展大局、積極參與大灣區建設提出希望。因為大灣區它不是好像過去一般的區域性合作，它是要求澳門將我們的優勢發展是配合整個大灣區呢這個規劃呢是作出貢獻。那我們的優勢和國家給予我們的戰略優勢是什麼呢？我相信離不開就是一個中心、一個平台。
各位餵食的朋友留意啦，作為國際美食界的年度盛事，一年一度的亞洲五十最佳餐廳終於在27號於澳門這個美食之都正式揭盅。踏入第六屆的亞洲五十最佳餐廳，今年戰況仍舊激烈啦。當中日本有11間餐廳入選，泰國和香港則各有9間餐廳入選，雖然數量上是日本佔大頭，但是2018年度亞洲最佳餐廳的稱號仍然是由來自泰國曼谷的印度分子料理餐廳嘉近奪得，而來自日本的 Dan 以及 Foliage 則分別佔到2、3位。在中國方面，則由排名第7的香港餐廳 Amber 連續第3年奪得中國最佳餐廳的美名。此外，名列35的澳門餐廳魚龍軒亦都成為唯一一間上榜的澳門餐廳。如果你熱愛音樂，相信自己具有創作才華，唯獨欠缺展示的機會，依家機會就嚟啦！飛雲由作曲家、作家及出版社協會舉辦嘅 Marker 流行曲創作大賽2018，就可以俾到你展示才華嘅舞台。比賽舉辦至今已經嚟到第6屆，邀請嘅評審陣容更加係十分強大。咁今次嘅亦都好有幸咧，就邀請咗香港嘅作曲編曲人啦，音樂監製舒文先生。同埋作詞人兼歌手嘅陳永謙先生啦，另外有一個香港嘅作曲人、編曲人，同埋音樂監製 Adrian Chan， 同埋一個係香港唱片公司製作人咧，齊樂平先生咧就到場做我哋呢個評審嘅工作嘅。吳國欣亦都希望推動本地嘅創作，發掘更多嘅優秀新血。咁Marker 咧一向咧都係喺度推動緊本地嘅一啲。音樂的創作的活動和版權的一些工作，希望可以進一步就提升到澳門的音樂的個水平。想要參加今次 Marker 流行曲創作大賽的你，由即日起到2018年4月27日下午4點截止報名，你只需要填好表格，將參賽作品錄製在 CD 度，連埋曲譜及歌詞交到協會辦公室就得㗎啦。近日举办粤港澳大湾区早疗服务研讨会暨澳门特区发展障碍儿童关爱网络启动仪式，社会文化司司长谭俊荣、教育及青年局局长劳柏生、社会工作局局长黄艳梅以及香港和大陆儿童发展和早疗专家等嘉宾出席启动仪式。谭俊荣在致辞时表示，澳门特区发展障碍儿童关爱网络是一个连同多个政府部门、特殊教育机构、社会服务团体、早疗专业团体和家长组织而共同组建的行动网络，期望透过关爱网络整合和协调各种早疗服务资源，促进有效应用，优化服务发展，并通过此次交流探讨儿童发展障碍评估和治疗新进展，共商优化早疗服务的对策。我们有特殊教育需要的學生，或者是有這個發展障礙的學生，目前來說都是2000多人。我們覺得現在如果由我們特區政府去統籌，我們將這個早療服務用這個中央分配的機制去做的話，我們覺得可能會收到的效果會更加好。其中有一個我們看到，但我已經是入不到去了，再好彩就我有兩個同事咧，佢好快手撳住呢個人。原來佢喺背後做咩有支槍啊！我諗都係爭兩三秒嘅。咁啊，如果攞到支槍嘅話咧，我諗就可能都會有同事會有傷亡。台上的澳门司警局局长薛仲明将当年办案经过讲到绘声绘色，台下的学生更是听到入晒神。由澳门司警局主办的青年与局长真情对话交流会于28号走进校园，期间局长薛仲明除了讲述当年办案经过之外，亦都分享了司警日常工作以及不为人知的辛酸史。但这段时间来说，就我这个同事真的很专业，即是他们扮一个小贩，即使被警察拉都好，排队上车都好，他都不会说的。在这段过程当中，我们在这些手推车里面装了一些摄像镜头，成功拍了很多當時的同黨的面貌，包括他們的過程全部攝錄了。薛仲明表示，期望透過此類活動在宣傳警隊形象，勉勵學生積極面對困難的同時，亦都提高學生的防罪滅罪意識，同埋亦都希望大家去珍惜生命。為什麼呢？要珍惜你自己本身每一點滴。正如剛才我說的一些毒品案件真的很慘，兩公婆即是
吸毒禍害到個小朋友，所以呢部分咧，其實我都希望大家去了解一下，其實咧社會上面好多好多呢啲咁嘅陷阱，大家要好小心。另外，對於近日猖獗的電話詐騙案，薛仲明表示，警方已經在追查當中，同時亦都呼籲市民見到來歷不明的外地電話，應該小心謹慎處理，千祈不要亂咁回電。坐落在迷人的珠海唐家灣畔，斥資八億打造的鳳凰灣半島月莊酒店在26日正式開業。这一间是新加坡悦榕集团进驻广东省设立悦榕度假区的首间品牌酒店，拥有200多间高级套房。酒店以岭南文化为设计灵感，粉墙黛瓦，诗意十足。绿树围绕的是珠海首个恒温露天泳池，散发慵懒的亚热带度假风情，好似坐在海中央的水中卡座，带你360度尽情饱览迷人海景。还有全日自助餐厅，各式海鲜佳肴任你食到饱，一系列的顶级设施应有尽有，为你打造极致的度假享受。开幕典礼更加是邀请到澳门行政长官崔世安、全国政协副主席何厚华、中联办副主任姚坚、外交部驻澳特派员公署特派员叶大波等嘉宾，一同主持开业亮灯仪式。社会各界人士亦都纷纷到场祝贺。澳门明月酒店投资有限公司董事长陈明金致辞时表示，未来将继续投资各类多元化项目，助力粤港澳大湾区的建设。未来随着 A 大湾区建设的持续发展、持续推进，我们将在澳门、珠海等湾区城市进行力所能及的多元化投资。一年一度的体育盛事又要来了，由澳门体育局和中国澳门排球总会联合主办的2018澳门银河娱乐国际排联世界女子排球联赛，将于5月22日至24日在澳门众丽馆开赛。体育局透露，会尽量安排市民和球队近距离接触的机会，并且希望通过这一项世界级赛事，鼓励市民积极参与体育活动，同时吸引更多运动爱好者来到澳门，带动全民运动的风潮。2018澳门银河娱乐国际排联世界女子排球联赛今年将有中国、塞尔维亚、波兰和泰国四支球队参赛。我们相信各队将会向观众们展示最佳的球技，打出最精彩的比赛，而球迷亦正期待再次近距离观赏世界级的赛事。而在赛事宣传方面，银娱集团董事程宇星表示，正策划更加多元化的相关活动，鼓励市民参与。今届比赛门票将从4月2日起于官方网站以及澳门各家 OK 便利店发售，每张售价为150元澳门币，可以观赏当日所有的比赛。另外还有早鸟优惠，在4月2日至5月21日期间购买连续3日的套票，还可以享受7折优惠。想欣赏中国女排和其他3个国家的精彩对决的话，就捉紧机会买票啦。一众大中华区艺术家以及艺术家人士25日齐聚美斯美高梅，参与艺林奇景、艺术导赏之旅以及座谈会，共同探索公共艺术新定义。美高梅中国控股有限公司联席主席兼执行董事何超琼表示，美高梅致力引领澳门的艺术发展，通过前所未有的艺术体验，由世界引入中国，同时让中国走向世界。而在座谈会上，艺术家和现场的嘉宾分享自己的创作心得，出自中国艺术家萧勤之手的《光之跃动》，寓意世界大同。他觉得近年来澳门的艺术发展有很大进步。我觉得米高梅在澳门做了很多事情，尤其在文化方面，我觉得这个是对澳门非常重要的。因为我以前有朋友在澳门 做台湾的代表，我没有在澳门看到那么多的东西，
我觉得现在澳门活跃的多了，而且这个有才华的艺术家也非常多，这个是值得大家高兴的。当晚亦都系亚洲首个多元化动感剧院美高梅剧院嘅开幕庆典，严作艺林奇景嘅盛宴将庆典打造成首个糅合艺术同创新嘅 party。韩国男团 Super Junior 成员崔始源、台湾艺人吴尊、名模 Amanda S 同洛基儿等重量级中外明星嘉宾，众星云集，红地毯，现场气氛推到最高潮。澳门有线电视在23号晏昼举办2018新春茶会，社会各界人士欢聚一堂。多年嚟，澳门有线电视服务社会初心不变。回顾过去一年，经历823天甲风灾，澳门有线电视同大家共同为灾后复原出力，紧跟社会民生大小事，并转播中央电视台及广东广播电视台的大型纪录片，等市民能够深入了解国家发展动向。而即将在2019年落成的天汇星项目，更将会成为横琴备受瞩目的新地标。会上，澳门有线电视行政总裁林燕妮表示，感谢各界一路以来对澳门有线电视的支持，都希望透过茶会进一步增加交流合作机会。我们希望透过今天这个茶话会啦，可以跟各位咧就系探讨各类型的合作的方式。咁我希望同大家一齊可以開創新天，匯聚群星，締造新嘅商機嘅。不少出席的嘉宾都对澳门有线电视未来的发展方向寄予厚望。最重要就是澳门不论是传统的媒体、报纸、杂志、电子媒体、电台、电视台或者是新媒体，越多是对个社会越好的，因为我们的言论空间会广阔一点，老百姓市民有机会讲嘢。咁咧，橫琴嚟講咧，有好多地方，好多景咧。咁但係對澳門嚟講咧，一個後花園嚟嘅，一個基地嚟嘅。咁你透過呢個基地嚟講咧，我覺得嚟講咧，可以幫助澳門嘅企業咧進入中國大陸。我都好希望，如果多啲一啲關於文化嘅一啲節目啦，即係可能例如會介紹多啲新嘅設計啊，或者澳門嘅設計啦、文創嘅嘢啦。展望2018，澳門有線電視將會繼續為大眾提供多元化嘅優質節目，打造便捷嘅網絡一體化平台，傳遞澳門正能量。祝澳門有線電視業務蒸蒸日上！祝澳門有線電視蒸蒸日上！越嚟有更多好嘅節目俾我哋澳門市民睇，創意無限，收視再創新高！好耶！祝有线电视再创辉煌，在这里祝澳门有线电视再创辉煌，准备更多精彩的节目给澳门观众朋友。